丞相，司马大军15万奔西线而来。 宿将城上旌旗隐蔽，守城驻军若有擅自出入，高声说话者力战。魏军来时不可轻动。父亲，快看，诸葛亮！ 故作此态，我看不如杀进城去。对，父亲，杀进去。不可妄动。听诸葛亮弹琴。 观其肺腑也，我能为诸葛亮之音不胜荣幸。传我将令，后队改前队，兵退北山。父亲，何故退兵？你不知诸葛向来用兵谨慎，不曾弄险。如今城门大开，不见兵将，城中必有埋伏。再者，诸葛亮琴声又喊杀机，我兵若进城，必中其计。